关心意外消息，宜兰县礁溪乡在昨天晚间7点多发生死亡车祸，一辆黑色轿车在行经礁溪路时，在基曼车道连续撞击机车，造成1人死亡、3人受伤。这辆轿车先撞击一辆机车后逃逸，在前方500公尺路口再撞2辆停等红灯的机车。警方初步排除酒驾，详细肇事原因还有待调查。机车车身严重变形，车壳零件散落一地。宜兰县礁溪乡6号晚间7点多发生死亡车祸，一辆黑色轿车行进礁溪路，开在基曼车道，先撞击一辆机车，造成骑士和乘客擦挫伤。黑色轿车继续开在基曼车道，约30秒后，在前方约500公尺的路口再撞2辆停等红灯的机车。应该是2台机车停在这边，就像现在这样等红灯，然后那台汽车肇事机车就从后面直接追撞。砰砰那个，然后就喷那么远，就喷那么远。一台机车的骑士闪过了，那另外一台可能死亡的那个骑士就整个喷到那边去。金旺车体还算完整，停靠在路边，但另一辆红色机车零件碎片四散在路口，刚买来的蔬菜被甩在地上，盒装鸡蛋也打碎在马路上，现场满目疮痍。总计事故共造成1人死亡、3人受伤。47岁的肇事李姓驾驶表示，当时没有看到前方有机车，因为那边有个红绿灯嘛，然后就算你今天不是左转或右转，它还是在那边停的。所以你那时候过来的时候没有看到，就整个撞下去这样子，对。李姓轿车驾驶当时载着2名住礁溪的友人返家，路上发生车祸，酒测值为0，详细事故原因还有待警方调查。记者林靖伦、郑维仁、刘璇综合报道。